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来接着咱们的救世主之路，应该是第3期了吧？今天呢，咱们要获得的是咱们5级战神假面骑士 Brave 的表盘。这个 Brave 呢是 EA 中的2期，擅长操纵这个 RPG 冒险类游戏。另外不得不提一嘴啊，这个飞彩呢在剧中喜欢称这个有梦为实习医生，喜欢称大我为这个无证医生，喜欢称车为法医，这一点我觉得很有意思。怎么说呢，算是这个精准概括吧。另外呢，他的 Brave 的口头禅呢就是没有我切不了的东西，一看是个职业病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听一下单体音效，来后期切 BGM。这就对味儿了啊！OK， 接下来联动一下时空驱动器。这个另外说一嘴，这个就是后面的识别码。我记得2期里面有自己这个专属识别码的，应该只有3位，是飞彩、龙我还有海东夫人。OK， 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鼓励和支持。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